近期，缅甸北善邦军的官网挂出了一则信息，引起热议。善邦进步党副主席、北善邦军副总司令赵坤胜中将发表声明，在政治谈判桌上无法找到解决办法来实现缅甸联邦民主，现在只能通过武装革命来解决。这一发言一度被外界解读为北善邦军正式向缅军宣战，引得缅甸反对敏昂莱武装的网友一片叫好。然而，仅2天后，北善邦军秘书长载苏就矢口否认，表示针对赵坤胜副主席的声明有翻译上的错误。北善邦军高层尚未决定是否和缅军开战，推翻缅甸军政府。这一表态又引起了之前支持革命网友的猛烈抨击。那么，北善邦军为什么会在此时跳出来，又一再否认呢？这就得从北善邦军目前所处的尴尬地位和赵坤胜提及的兵戎协议说起。赵坤胜在发言时同时指出，当初签署兵戎协议是为了建立真正的联邦国家，但历届缅甸军政府对兵戎协议都不屑一顾，而是实行大缅族主义，建立单一民族的政治体系。兵戎协议已经签署77年了，在此期间，我们曾多次与缅军政府通过政治途径协商，但历届军政府对缅甸的少数民族进行打压，根本不遵守兵戎协议中达成的各项规定。缅军政府攫取权力以来，缅甸的政治形势进一步恶化，根本不可能在谈判桌上找到任何方法来达成解决方案。这里多次提及的兵戎协议可以说是缅甸版的潘多拉魔盒，既是和解的途径，也是内乱之源。原本是2次世界大战后，缅甸为了脱离英国谋求独立，在昂山素季之父昂山将军的倡议下，缅甸本部、善邦、克钦邦和青邦4方代表在位于善邦的兵戎镇签订的共同倡议。善邦各大明第5与缅军方最大的分歧也源于此。基于兵戎协议，善邦与缅甸本部是平行关系，不是隶属关系，且善邦有独立建国的权利，这就是兵戎协议的复印件。其中就有这样的表达：与会成员认为，通过与缅甸过渡政府密切合作，善族、克钦族以及清族地区将会更快实现自由，不会以任何方式剥夺这些边疆地区目前在国家政治中享有的任何自治权。这些边疆地区在国家政治中享有充分自治是一条根本原则。1947年9月出台的缅甸第1部联邦宪法有更为明确的表述，宪法颁布之日起10年后，善邦、克耶邦有权决定脱离或留在缅甸联邦。也就是说，缅甸在建国之初，在法理上明确给了善邦脱离缅甸联邦的独立权。当然，没有一个国家会希望有国中之国。善邦人口约650万，约占缅甸总人口的12%。善邦至少由26个民族组成，其中善族占比约60%。善族也与中国云南的傣族同源。善邦境内大大小小的明第5有10几支，主要的武装有南善邦军和北善邦军。同时，缅甸政府把果敢、佤邦、勐拉也同时划归到善邦。善邦境内各大武装关系错综复杂又互相牵制，尤其佤联军和南善邦军还是世仇，因此要想统一思想几乎不可能。而1962年奈温发动政变，推翻吴努的文官政府，废除缅甸联邦宪法，成为缅甸军控政府的发端，同时监禁多名善邦、克耶邦领袖和其他少数民族上层首领，加大对少数民族武装军事打击力度，使缅甸内战一直延续至今。而后在缅北舞台上陆续登场的坤沙、罗兴汉、彭家声、鲍有祥、林明贤等大佬，更使缅北局势错综复杂。2012年，在吴登盛当政时期，北善邦军和缅甸联邦政府签署了停火协议，但与缅军的冲突时有发生。在2015年至2017年期间，缅军攻打了北善邦军总部所在地万海镇，双方爆发了大规模战斗。目前的北善邦军和南善邦军有本质上的区别，南善邦军的前身是坤沙的蒙泰军，而北善邦军则是从缅共分离出来。南北善邦军在寻求善邦有更高自治权、独立建国的立场相同，但政治理念不同，经常发生军事摩擦和地盘争夺。而且北善邦军与佤联军是战友兼盟友的关系，在缅共时期，这2支武装都是同一战壕里面的。1989年，佤联军与缅甸政府军达成停战协议后，撤出萨尔温江西岸地区，并将这一地区交给了北善邦军。也就是说，北善邦军目前的大部分根据地是佤邦让出的。从地图上可以看到，北善邦区紧邻缅甸政府军的曼德勒军区。站在佤邦角度，北善邦区是佤邦与缅甸军政府的安全屏障，所以佤联军一直支持北善邦军。因此，在很大程度上，北善邦军和佤邦的立场是一致的。在佤邦目前名义上保持中立的情况下，北善邦军也不会有出格的动作。北善邦军的出尔反尔，
更多目的是在给缅军施压，希望得到更多好处，同时为近期北善邦军的征兵和抢地盘行为赢得民意空间。另外，缅军这段时间把在全国各地被打垮冲散的数千名营地部队和武器弹药空运到腊戌的东北军区，并已下达备战命令，要求部队24小时处于战备状态。总之，按本频道之前的观点，这样的征兵和扩军行为是不可持续的，必然会有一个双方都觉得不能承受，或者必须一战定胜负的临界点，尤其是缅北腊戌周边的冲突和摩擦会愈发频繁。而从这次北善邦军的乌龙事件，也可以窥见缅甸内战的复杂程度。